起来之后发现还挺带风的，挺带感的，嗯，有意思。走第一个感觉怎么样？走第一个呀，走第一个我担心这个有点压力，我担心这走太快或者太慢了，但是看起来应该还行。今天穿的这一身跟你自己的 favorite 装有相似之处？经典大风衣嘛，然后里面是一件这种有运动元素这种啊，一件拉链的这样的一件衣服，我觉得特别的实用，是一个我绝对会买的一个款，我觉得有机会成为爆款。你穿的真爆款。是吗？嗨，我跟他们说，他们多进点儿到中国，就做一个爆款出来。那你愿意跟我讲，有没有打开第一件 Burberry 是什么？就是最经典的一件大衣、大风衣，你知道，深蓝色的，就这样的两排扣子那种，有个腰带那个。很多人都是这个最开始的，因为就这个最经典嘛，是经典款。你走第一次做的练习了吗？没有啊，就来了就走了。对啊，今天早上彩排了一下，然后就走了。彩排的战略有什么人指导你啊？有什么动作？有没有人指导我？我想说有没有人指导我一下？没人跟我说话，都是跟我说那个怎么样，激动吗？有激动啊？开心吗？嗯，走过秀吗？没有啊。好，加油。没有一个人说啊，你没走过秀，那你没有人，对，所以。那你平时有没有看过说这应该走秀，应该觉得自己有什么一个标志性的动作？看过人家走秀，但是没有想过有什么标志性的动作，也没有什么这个实践的经验，就走呗，反正就是，对，就是走出来呗，我也不知道。嗯、那么静凡，你今天走秀穿着 Burberry， 跟你平时上街穿着 Burberry 心情有什么不同？挺不一样的，对，那个平时穿衣服呀，是为了凸显自己的个性，因为这个我觉得衣服啊，时尚这种东西很能够帮助一个人提升这种自己的个性的魅力啊，与众不同的东西。但走秀呢不太一样，因为走秀其实最重要的是衣服，我觉得不是我，所以我需要帮助这个衣服把它走出一个啊时尚的感觉出来，把这个衣服做成一个爆款。对，风衣还挺不一样的。是啊是啊，但是不谋而不，那是中国的大爆款。对，那是那个也是这个降效衣啊，那特别牛的一件衣服。然后但是跟这个咱们这个 Burberry 的这个大衣还不谋而合了啊，也是大衣。嗯，听说你这次演老炮贡献了很多自己的私藏，那是你自己自愿的，还是说导演的灵感说你觉得你的衣服很适合？跟导演一起商量的吧，因为这个小飞谈回电影啊，小飞这个人物本来就是一个跟我自己还是现实中有一些贴切地方的。对，因为他其实就是一个家里比较有钱，然后比较这个炫酷的一个年轻人，所以很多服装我觉得可以会有这个相似的地方，所以我就说那个我也拿点自己的私服出来，咱们要有合适的我们就用，没有的话就没关系，然后就有一些比较合适就用上了。嗯，对。那你自己来看，比如说因为老方有不少女性角色嘛，他们的服装也很特别，你自己觉得女生适合穿什么样的衣服，或者是你觉得女生不喜欢女生穿什么样的感觉？坦白说，我觉得这个我没有特别的想过说喜欢或者不喜欢，我觉得就是自信就好了，穿出这种自信的感觉，穿自己穿起来舒服的衣服很重要。对，就是你可能让一个比较平时比较走这种可爱路线的女孩穿一个特别性感的，她自己会觉得别扭，你知道吧？我觉得这可能不太对，还是要合适才行。好，谢谢。